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来简单聊聊塞尔维亚的中国人，到底有多少中国人在塞尔维亚，他们都从事什么工作？那在塞尔维亚的官网是可以查到的，2011年的官方数据只有1371人，那到2022年呢，还有将近10000多人。如果没有疫情的原因，我想人数会更多。现在的塞尔维亚有很多中国公司，中国公司参与了很多政府项目，所以现在有很多来自中国的工人住在塞尔维亚。另外呢，还有很多来自中国的小商人，大多数中国人住在贝尔格莱德和诺维萨德，在这些地方有着标志性的中国城，有批发和零售业务。那也有一些，也有呢，就是赚上上百万欧元的大商人，通常来自浙江省和福建省。还有一个现象，安徽人在塞尔维亚呢也很多，他们更倾向于开餐馆，专门为中国游客服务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他们因为疫情而受苦的原因。那有不少餐馆是在努力的坚持着，现在已经得到了好转。那还有些少数人，大部分是来自中国的北方，是塞尔维亚的非法居民，他们没有长期的签证，从事非法业务，女性，这里我不多说了。那最后呢，再补充一个信息，很多塞尔维亚的中国人，他们并不是直接从中国到塞尔维亚的，而是从匈牙利搬到塞尔维亚。为什么呢？这些人之前已经在匈牙利获得了永久居住权，那随着匈牙利加入欧盟呢，他们的大部分进出口业务都枯竭了，所以他们迁移到了塞尔维亚。你要问我怎么知道这些的，那我是从塞尔维亚的移民官网上得知的。由于这些中国人他们到达塞尔维亚的时候，登记的都是来自匈牙利的户籍资料，因为如果这些人申请匈牙利国家，那么匈牙利国家的国籍，那么他们呢就会自动失去中国国籍，这就是原因。OK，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有什么问题想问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